厉害，不过你认识他？我还纳闷呢，你怎么跟陆夏在一起啊？陆夏，同学们，这个学期我们班来了一位从国外回来的转学生，陆夏。 There's so many stars in the sky. 陆夏同学，你好。我是你的同班同学齐英。齐英，你替我解过围，想起来了吗？ One day our eyes will close. 没关系，那我们重新认识一下。那不是陆夏吗？ 太长，你在我后面干嘛？我打扰到你了。有事？马上就要比赛了，比赛加油！一起去球场。你找我？ 我弟姑姑说你在这儿加练，我怕打扰你，所以在这儿等你。我们成立了啦啦队，专门为你们加油的。谢谢，我打球的时候听不到任何声音。这样啊，不过我还是会努力的。玉清的气势不能说。谢谢。 真是抱歉，我准备了一点简餐，大家一起吃吧。你这是准备了多少东西啊？就一点点吧。加油！对，陆夏，好吃吗？差点。手感太差。小英说你才准备的东西好不好吃啊？ 主力队服，谢谢。怎么了？你可以穿给我看看吗？比赛的时候我会穿的。 都是，对不起，还挺合身的。Love I can see in the light. 我想跟你说，恭喜你成为主力队员。 谢谢。 Love, I can see the light.
等几分钟，送你。